团一直是台湾极具代表性的乐团之一。去年由新人 Lydia 接下主唱位置之后，也产生了全新的火花。这次他们带着新作品来到辅大，和同学们分享他们的创作人生，更现场演唱新作品，让台下的同学们听得如痴如醉。FIR 飞儿乐团暌违六年，带着全新作品来到辅大，现场演唱《星火》《爱上属于你的天空》以及《自由之歌》三首歌，让同学们个个大饱耳福。这次的分享讲座由辅大之声和 Hit FM 联手举办，邀请 FIR 来与同学们分享他们的音乐创作人生和音乐故事。创作跟休息跟寻找新的灵感跟新的火花，它其实是一个需要一个周期。那你看国外的乐团，包括 Coldplay 上一张不知道已经几年了，很多 YouTube 上一张5年以上了。对，那在很多的西洋乐团，他们其实是一个比较良性的一个状态。面对面的互动让现场反应更为热络，辅大同志系毕业的阿庆学长更是现场示范如何创作，刷起吉他立马弹唱出一首阿庆的辅大回忆之歌。所有辅大的同学，你们知道吗？其实我是你的学长。那个时候我住在左边的五一四巷。FIR 推出末日三部曲补完计划，揭露十代、二十代、三十代青年人的共同焦虑。透过他们的音乐 ，FIR 希望能将爱与希望给每一位陷入末日般困境的青年。爱上属于你的天空，你可以从这首歌里面发现你自己想要的东西。女主角发现了坚强，我发现了勇气，你应该也会发现一些你想要的。对，透过音乐分享讲座，同学们近距离欣赏现场演出，与艺人面对面互动，深度认识每一首音乐背后的创作故事。辅仁大学，以上是记者陈思琪、沈灿佳采访报道。